一颗巨大的眼球出现在城市上空，只要被他看到，就会被定在原地一动不能动。幸存下来的翠花知道自己是游戏里的虚拟人物后，妻子把他带到了公园，试图唤醒他以前的记忆。看到妻子真情实意的样子，翠花心里五味杂陈，答应他尝试一下。可等翠花望向眼球之时，她发现自己根本做不到。转过身后，旁边的妻子却已经下线。慌张的她无比慌张，她赶紧来到了一家豪华酒店躲了起来。本以为这次肯定能逃脱掉程序员的追捕，但很快几人就找上了门来。翠花无奈只好躲到天台上，但让她不知道的是，一个老男人已经在此等候多时。他自称是这个虚拟世界的开发者，他来到这里希望翠花可以帮自己签一下字，因为只有这样才可以逃避责任。正当翠花疑惑不解之时，男人告诉她，现实中的你已经抢救无效死亡了。知道这件事后，翠花心里五味杂陈，而此时的大眼珠也在开始播报起了倒计时。下一秒，大眼珠就彻底的消失不见，处在路上的行人也瞬间恢复了正常，他们又在游戏里开始了虚拟的人生。同时，故事中拥有自主意识的翠花也会